王一博国际领奖现场惊艳全场，法语获奖感言后秒切英语，外国记者都愣住了。大家有没有想过这样一个问题？如果有一天，一位中国年轻艺人站上国际音乐大奖的领奖台，面对来自世界各地的媒体、评委和观众，他会如何介绍自己？是依靠翻译，还是简单说几句感谢的话？然而这一次，王一博给出了一个让很多人意想不到的答案。当全场掌声响起，当聚光灯照向领奖台中央的时候，王一博没有选择最熟悉的中文，而是直接用流利的法语完成了获奖感言。这一幕不仅让现场观众感到惊讶，也迅速在媒体圈引发热议。更让人没有想到的是，接下来发生的一幕才真正成为当天最受关注的话题。那么，王一博到底说了什么？为什么一个简单的采访环节会让不少外国记者重新认识这位来自中国的年轻艺人？今天这期视频，我们就一起来聊聊。事实上，最近几年，王一博一直在不断打破外界对他的固有印象。很多人最早认识王一博是因为舞台，后来有人因为影视作品关注王一博，也有人因为摩托车比赛认识王一博。但无论是哪一个身份，大家似乎都习惯把王一博定义为艺人。可是这一次国际领奖现场发生的事情，却让很多人发现，王一博远远不只是一个艺人那么简单。颁奖典礼当天，来自多个国家和地区的音乐人齐聚现场。对于很多年轻艺人来说，能够站上这样的舞台，本身已经是一种认可。而王一博凭借自己的音乐作品成功获得大奖。当主持人念出王一博名字的时候，全场响起热烈掌声。镜头里的王一博依旧保持着熟悉的冷静与从容，没有夸张的表情，也没有刻意表现激动。但所有人都知道，这一刻对于任何一位音乐人来说都意义非凡。然而，真正让现场媒体开始关注王一博的，并不是奖杯本身，而是接下来的获奖感言。按照很多人的预期，王一博大概率会使用中文表达感谢，毕竟这是最自然、最安全的方式。可是王一博却做出了另一个选择，他开口说出的第一句话竟然是法语，不少现场观众甚至愣了一下。尊敬的各位观众朋友们，大家好。如果王一博真的能够在国际舞台上用法语、英语自由交流，你觉得最让人佩服的是语言能力，还是这些年不断努力学习的态度呢？如果是你最希望看到王一博未来挑战什么领域？欢迎在评论区一起讨论。另外，最近也有很多朋友询问王一博同款穿搭、配饰以及日常好物。我已经把相关产品链接整理好了，放在视频描述区和置顶评论里面了。感兴趣的朋友可以自行查看，说不定能找到自己喜欢的款式。当然，是否购买完全根据个人需要和喜好决定。非常感谢各位观众朋友们一直以来的支持与陪伴，因为在此之前，很少有人知道王一博能够如此自然地使用法语进行表达。随着发言继续进行，越来越多人开始认真聆听，发音清晰，表达流畅，节奏自然，整段感谢词没有明显停顿。更重要的是，王一博并不是在机械背诵，而是在真实地表达自己的想法和感受。很多现场媒体后来评价说，最令人惊讶的并不是语言本身，而是王一博在表达时展现出的自信。因为语言能力可以通过学习获得，但在国际舞台上从容表达，却需要长期积累和足够的底气。看到这里，很多观众可能会产生一个疑问，王一博到底是什么时候学会法语的？为什么之前几乎没有相关消息？其实这也是大家一直以来对王一博感到好奇的地方，他似乎总是在默默学习，
很多事情没有公开，也很少主动宣传，直到真正需要的时候，大家才发现他已经准备好了。然而，故事并没有结束。如果说法语获奖感言已经让现场媒体感到意外，那么接下来的采访环节则让不少外国记者彻底改变了对王一博的印象。在媒体采访区，一位外国记者主动向王一博提问。聊天过程中，这位记者忽然带着好奇问了一句：“你会说英语吗？”也许在记者看来，这只是一个很普通的问题，但谁都没有想到，王一博听完问题后，没有任何准备动作，也没有请求翻译帮助，而是直接切换成英语开始回答。整个过程自然得就像日常交流一样。记者明显愣了一下，周围媒体也出现短暂安静，因为他们没有想到，刚刚用法语完成获奖感言的王一博，竟然还能如此顺畅地使用英语交流。那一刻，很多人讨论的焦点已经不再是奖项本身，而是王一博这些年究竟做了多少大家看不到的努力。很多人开始重新思考一个问题：这些年，大家究竟低估了王一博多少？因为如果仔细回顾王一博的成长经历，会发现一个非常有意思的现象。无论是舞蹈、音乐、影视还是赛车，王一博几乎每进入一个新的领域，都会面对质疑。刚开始演戏的时候，有人说王一博只是偶像；开始参加职业赛车比赛的时候，也有人认为那只是兴趣爱好。后来王一博不断拿出成绩，大家才逐渐改变看法。而如今，当王一博能够站在国际舞台上，用不同语言与来自世界各地的人交流时，很多人又发现了他的另一面，那就是持续学习的能力。其实娱乐圈从来不缺有天赋的人，真正稀缺的是能够长期坚持学习的人。因为学习本身是一件很枯燥的事情，尤其对于已经拥有巨大关注度的艺人来说，工作、拍戏、录节目、商业活动，每天的时间都被安排得满满当当。在这样的情况下，还能抽出时间学习一门新的语言，甚至能够达到公开交流的程度，背后付出的努力可想而知。而这恰恰也是很多粉丝最佩服王一博的地方，他从来不会把努力挂在嘴边，更多时候王一博都是用结果说话。你不会经常听到他说自己有多辛苦，也不会看到他刻意展示学习过程，但是等到某一天，当机会来临的时候，他总能拿出让人意外的表现。这或许就是王一博这些年能够不断突破自己的原因，因为他一直在准备，一直在积累，一直在让自己变得更好。那么问题来了，王一博为什么要学习这些？对于一个已经拥有大量粉丝和作品的艺人来说，真的有必要吗？或许答案就在当天的领奖现场，因为如今的娱乐行业早已经不是单纯面对一个市场，越来越多中国艺人开始走向国际舞台，越来越多中国作品开始被海外观众关注。在这样的背景下，语言不仅仅是一种工具，更是一座桥梁，它能够让不同国家的人理解彼此，也能够让更多人看见中国年轻艺人的风采。而王一博这一次的表现恰恰证明了这一点。当外国记者与王一博直接交流的时候，他们看到的不只是一个会唱歌、会跳舞、会演戏的艺人，而是一个能够代表中国年轻一代形象的人。自信、谦逊、努力、不断进步，这些品质远比奖杯本身更有价值。随着相关视频和采访片段不断传播，越来越多海外网友开始关注王一博，有人夸赞他的语言能力，有人欣赏他的从容表现，也有人感叹中国年轻艺人的成长速度。当然，对于王一博来说，
这或许只是人生道路上的又一次挑战，因为熟悉他的人都知道，王一博从来不会因为一次成功而停下脚步。当很多人还在讨论这次获奖的时候，也许王一博已经在准备下一个目标。这也是为什么越来越多人愿意长期关注王一博，因为你永远不知道下一次见到他的时候，他又会带来什么新的惊喜，是新的音乐作品，是新的电影角色，还是新的国际合作项目？没有人知道答案，但大家都相信一点，那就是王一博一定不会停在原地。回顾这些年的成长轨迹，从练习生到顶级艺人，从舞台到荧幕，从国内发展到国际舞台，王一博一步一步走到了今天。这一路并不轻松，也并非所有事情都一帆风顺，但正因为如此，今天的成绩才显得更加珍贵。很多年轻人喜欢王一博，不仅仅因为他的外表，更因为他传递出一种积极向上的力量，那就是不断学习，不断成长，不断突破自己。当别人休息的时候，他在学习；当别人满足现状的时候，他在挑战新的目标；当别人停下脚步的时候，他还在向前走。这样的精神，也许才是王一博最值得大家学习的地方。而这次国际领奖现场发生的一切，无论是法语获奖感言，还是英语采访交流，其实都只是一个结果。真正值得关注的是结果背后那些看不见的努力，因为所有令人惊艳的瞬间，背后都藏着无数个默默坚持的日子。所以，当越来越多国际舞台向中国艺人敞开大门的时候，我们也有理由相信，王一博未来还会出现在更多重要场合，让更多人认识中国青年艺人的实力与风采。也许未来的某一天，王一博会带着新的作品站上更大的国际舞台，获得更多人的认可。而对于喜欢王一博的人来说，最期待的或许从来都不是某一个奖项，而是见证他不断成长，不断突破自己的过程。因为这样的王一博永远充满可能。好了，关于王一博这次国际领奖现场的故事，我们今天就聊到这里。不知道屏幕前的你怎么看？如果王一博未来参与更多国际合作，你最期待看到他挑战什么领域？你觉得王一博最让人佩服的地方是什么？欢迎把你的想法留在评论区。如果喜欢今天的视频，请记得点赞、转发并订阅我们的频道黎春正。你们的每一次点赞，每一条评论，每一个订阅，都是我们持续创作的动力。关注黎春正，一起见证王一博未来更多精彩时刻。我们下期视频再见。